约开记嘛。简约。简约，弟子为经，主上必问，愿施慈悲，子施其要，传奏两功及精诚学道者，譬如一灯燃百千灯，明者皆明，明明无尽。诗云：道无明暗，明暗是代谢之意，明明无尽，亦是有尽，相待亦明。故净明经云：法无有比，无相待故。解曰：明喻智慧，暗喻烦恼。修道之人，倘不以智慧照破烦恼，无始生死，凭何出也？诗曰：烦恼即是菩提，无二无别。若以智慧破烦恼者，此是二乘见解，阳入等机，上至大根，悉不如是。解曰：如何是大乘见解？诗曰：明与无明，凡夫见二，智者了达其性无二。无二之性，即是实性。实性者，凡主于而不减，在贤圣而不争，住烦恼而不乱，居禅定而不急，不断不长，不来不去，不在中间及其内外，不生不灭，性相如如，常住不迁，名之曰道。解曰：师说不生不灭，何以外道？诗曰：外道有说不生不灭者，将灭此生，以生显灭，灭犹不灭，生说不生。我说不生不灭者，本自不生，今亦不灭，所以不同外道。汝若欲知心要，但一切善恶都莫思量，自然得入清净心体，湛然常寂，妙用本沙。你这个简有啊，削减，宫中内侍啊，削减。你就来甲问啊，意思讲哦，愿师父慈悲啊，指示心要，也当可以吼传授二功啊，吼，及精诚学道者，会当互家社内底方便了解。譬如一灯燃百千灯，明者皆明，明明无尽。一灯如何燃百千灯？看那圣火有无吼？一支一支甲挖落，甲挖落，逐支拢会倒。迄圣火有无？以一传十，十传百，百传千，迄入去啦。明者皆明，无了解也当了解，也当明了。明明无尽，明了。第一个明，第二个明，明心见性。第三个字无，第四个字尽，都是见性，在性的当中，如是的意思。第一个字明，明了；第二个字明心，无尽就是见性，互人会当明了明心见性的意义啊，诗云：道无明暗，明暗是代谢之意。道甲何进明甲暗这是名词啊，这名词啦。道本无明嘛，本来就无的物件，所以他说是代谢之意啊。明明无尽，亦是有尽。明明无尽呢，明了，明心见性无尽，也是有尽。安尼必相平衡。这必相平衡。你注意上这个开喙咧讲的啥，你若无入迄个境界上，你咧讲的啥是相平哦。你是会晓讲尔你是做袂入嘛袂晓做还是两边相待立明，对不对？毕竟相对论故净明经云：法无有比，无相待故。法无化行，伊是要来比较咧？虚空空空，伊是要来比较咧？你袂用摕台湾的虚空甲美国虚空来比啊？
共款是空间啊，迄无当比，空间共款就是空间。哦，我无有比，无相待故，伊袂互相对待，互相单待，或者是互相对立，互相对立，它不会。简曰：明喻智慧，暗喻烦恼。修道之人，倘不以智慧照破烦恼，生死平和出离。师曰：伊就来甲我讲啊，伊甲问讲啊，你若无用智慧照破烦恼，袂记智慧嘛是成生嘛，哦，烦恼嘛是成生嘛，伊就要用智慧要照破烦恼，是两边嘛，互相对立嘛。哦，无始生死平和出离。伊讲啊，安尼生死变啊有法度出离咧？生死是肉体，出离是心肝，啊无共咧。这拢讲两边啦吼。师曰：烦恼即菩提啦，无二无别。你性会起烦恼，性嘛会起菩提啦。菩提就是你的觉悟啦。哦，这个性以后你烦恼嘛会当起觉悟。啊，结果伊拢安成出来啊，所以伊咱起办法，无一定干那烦恼甲菩提啦，伊咱起办法，啊，烦恼就是性，哦，无二无别啦，哦，无二无别的，不二门啦，无离两边啦。若以智慧破烦恼者，只是二乘见解，阳路等机。上至大根，悉不如是，这就是理性法啦。你教理性哦，理性站的人啊，大乘哦，中乘下乘哦，这是咧教这的人。上至大根，悉不如是。上至大根真正有智慧哦，有根基，相当根基真好的人，伊袂安尼做啦，哦。伊袂照安尼做。另外哦，简曰：如何是大乘见解？师曰：明与无明，凡夫见恶。一般人看哦，咱电话开到面较暗嘛，两种嘛。哦，若像暗就开电话嘛，毋过会光。哦，就明甲暗两种，这是一般人咧看嘛吼。凡夫见恶，智者了达其性无二，无二之性即是实性。有个讲到性啊，不二门这个性啊，哦，真性自性，原来本根，虚空的本根，本初。实性者，处还疑而不解。你真正成行起来时阵，在进行的中间，你离还灵，你离无运用智慧时，无知的时。伊嘛无甲减咧，性嘛是伫个啊，性共款伫个啦，不管你巧还是含慢的，不管啦，性拢伫个啦。再胜而不争，哦，再还而不减，就是讲这，哦，这个记的吼。再胜不争啊！你内心嘛是圣人，会境界，你无加一卡地包，你外口看拢共款，普通人啦，你袂加一卡一手拢无啦。再还不减，你是还人，你嘛无加一卡一手啦，拢无啦，真公平啊！活就是一般的人，一个人啊，但是内在。你咧练的中间超凡入圣，超凡入圣，无人知啦，嘛免人知，嘛免个人知，嘛无必要啦。哦，迄个再胜不争，再还不争。哦，你讲啥？讲性。你讲性，无较加，嘛无较减啦。哦，助烦恼而不乱啦。
战胜不争，再还以不减，住烦恼而不乱，居禅定而不急。你烦恼，伊有烦恼，了解上伊袂乱的哦，袂哪处理，袂哪解决，做明确，很明确，伊袂随着这个烦恼，然后他情绪搅乱，失了方寸，伊袂安尼啊。居禅定而不急，禅定就是极灭嘛，对不？湛然极灭嘛，常极光嘛，啥物物件？但伊袂感觉伊无聊啊，袂，他不会觉得很无聊啊，很孤寂，不会，这两方心跑来做处理，啊，做奇妙，他就是不会，所以居禅定而不急，不断不长，不来不去。不在中间及内外，无来无去啦，无等于啦，无经常啦，无伫中啦，无伫外口，无伫内底啦，拢无啦，啊，不生不灭，现象如如，常住不迁，名之曰道。不生不灭，这经讲啊，拢有讲啦，哦，这也讲真多啊，现象如如，叫做如如之境啊，如如之性，叫主性。叫真性，哦，万物的来源，如如啊，常处不迁，你经常处理迄款的境界，名之曰道，迄叫做道，道教的道，安尼有无共无？一样嘛，甲咱道教上原底本初，虚空的境界、混沌的境界拢共款嘛，所以讲名之曰道。这就是道啦。简曰：实说不生不灭，何以外道？要先前人家问，啊，你讲的不生不灭，甲外道，唔是拢共款吗？靠对无共呢？然后诗曰：外道所说不生不灭者，将灭止生，以生显灭，灭犹不灭，生说不生。这个咱较早里内底后壁啊，像安尼讲的有无？你起一发要来灭念头啊，不生不灭，你个起念头要起来止生或者以生显灭，啊，你敢灭得掉啦？别处又受生嘛，搁它生出来嘛，念头搁生出来嘛，啊，所以说静坐不要取静，对不对？你要入定不要取定，拢袂使处的嘛。你无半行，你动一款就袂使，不可以。哦，我说不生不灭者，本质无生，今亦不灭，所以不同外道，就是无生法忍啦。无生，你唔免念嘛，也无方法啦，也无法，啥物拢无。啊，既然啥物拢无，你要安变呢？无生就是安尼啦，空空中间。无生，你要甲变，啊，毋是遐空气场，啊，咁了解伊咧讲啥？所以不同外道，如若欲知心啊，你也真正要知影是心的要那个窍门，你也要真正要了解，有兴趣要了解，但一切善恶多莫思量，不思善不思恶啦。如果倒来遐，哦，如果倒来迄个源头哦，咱较早讲遐，自然得入清净心体，湛然常寂，妙用恒沙。你自然你就无法度开吼，啊，湛然寂灭，啊，入去就是吼，常寂光啊，咱老和尚拢讲常寂光啊，湛然寂灭嘛，哦，妙用恒沙，真空妙用，拢你来对。恒沙合尽，哦，还是建成境界。后壁这句建成境界。第二句，不要，这两句拢是开悟建成境界。到这有问题无？本质无生啊，这个刚才讲的哦，无生法忍。
本质。你个起家境内底本来就无生。至于你人要起万法，你甲生出来，起一法，起一法，起一法，起生出来，哦，本质无生。啊，何须呢？何需要人呢？何需要人？都无我啊！你是要啉啥啊？你是要啉来啥？啊？你要啉来啥？既然无生啊，你啉来啥？哦，记一个啊！啊，生命较早啊，袂生囝。哦，啊就无生，啊就无迄囝烦恼啊。哦，咱即个讲世界上的啦，无囝烦恼，但是你生你就开始了，照三顿啦，困觉清英开大，读书啦，哦，上课啦，哦，你啊，走走，对不对？你其他无生无囝烦恼。哦，咱是举例安尼讲，比喻安尼讲。哦，啊，伊的境界内底，无生法忍见性的如如之境内底，伊本来迄个不生不灭，随时都本质具足。啊，本来就无起念头去遐生，伊免个起念头来甲变唔免，迄个无生法忍。我刚刚有讲的。我在你捌问过嘛？有啊，下班了。讲迄讲在。妙用横烧了，横烧二尽了，慢，慢关了。肾袂完，你要用就有啦，迄个自成体念，啊，这有问题无？我说过后边，280，搁2片。简能指教，豁然大悟，理辞规劝，表奏诗语。7年9月3日。有诏讲谕诗曰：诗词老疾，为正修道，国之福田。诗若敬明，波及辟野，阐扬大成，传诸佛心，谈不二法。削减，传诗只受如来之见，正积善于性，树种善根，执师出世，顿悟上乘，感和师恩，顶戴无疑。并奉摩纳袈裟及水晶钵，是少州刺史修士事，赐诗就据为国恩事业。而且就是哦，皇帝咧甲伊表扬啦，哦啊，因为先前对伊甲伊报告嘛吼，啊皇帝来出诏书甲伊表扬。啊，尾啊，从伊个所在个叫做国恩寺，国恩寺这摆查应该要有，这倒是没有什么，哪个出来？附属品。这你讲啥紧啊？咱跳的，你讲啥紧啊？这重点是继承名啊，这2字啦。重点是安尼啊，春的是要个阴历，哦，啊你甲伊起咧起安尼，重点见信，哦，来看咧。诗一日换门人，法蔼至诚，法达神会，至常至通，至彻至道，法真法如等曰：汝等不同于人，无灭度后。各为一方师，吾今教主说法，布施本宗。先须举3科法门，共用36对，出没集体2篇，说一切法莫离自性。忽有人问如法，出语尽双，皆取对法，来去相因，就近2法尽除，更无去处。
伊即摆这门林哦，伊的门下遮侪个啦，10个，伊讲哦，这10个啊，汝等不同于人，恁10个哦，无甲一般人无共啦，哦，伊若死了灭度后，各为一方师啊，建去无共款的所在，以教导无共款的众生，听学法，哦，去布施互人，用环境传道、传教、教教，哦，各为一方师啊，哦，如今教汝说法，不失本宗。伊要甲伊教讲，你安怎来讲法讲道，哦，先须举3颗法门，动用36对，出没3颗法门的题，啊，不要叫我下嘛哈。出没即离两边3句同时断，啊，你主人就较等伊啊，哦，说一切法莫离自性，哦，不管你讲什么话，依性。做基础，做体，来发出去。说一切法莫离自性。忽有人问如法，诸语尽双，皆取对法，来去相因，究竟二法尽除，更无去处。伊咧讲啊，人爱问我，你用相对论得？爱因斯坦相对论，相对论啊。相对啊，有，这没讲啊，出语尽双，相平啊，皆取对法相对啊，因为不二门嘛，只要讲得出来，就是有二，了，就是两因对立啊，互相在那边相对，等待的。对应，只要讲得出来就是来去相因，究竟二法尽除，究竟他嘛够的，二法尽除，两边尽除了，不失善，不失恶了，不失正，不失邪了，不失是，不失非啊，正邪是非善恶两边嘛，两边我都不要，不用取啊，没有处，更无去处就啊，更无去处什么意思？要去对，无来无去，对啊，要来对，要去对，离对，你家吗？敢若你家？你家无你家吗？嘛无敢若无离家，离家袂家，在你个，更无去处哦，无来无去来，那个往亲啊，无来无去，更无去处。你讲这，哪个看了？3颗法门。3颗法门者，因见入也。因是五义，色、受、想、行、识是也。入是12入，外6尘，色、声、香、味、触、法，内6门，眼、耳、鼻、舌、身、意是也。戒是18戒，6尘、6门、6识是也。自性能含万法，名含常识。若起思量，即是转世。生6识，出6门，见6尘，如是依18戒，皆从自性起用。自性若邪，起18邪；自性若正，起18正。若恶用，即众生用；善用，即佛用。用由何等？皆由自性有。 3颗法门伊讲的因戒入，因五因观音讲的啦，五蕴皆空伊比较讲五因意思是相反的，文字不同所以甲你解释色受想行识色受想行识就观音有常常咧讲心经内底有讲五蕴皆空五蕴皆空离咱的身躯啦。
迄是空的。哦，射手强金是事业，入12入，那12入呢？这爱知影，这基本的。外6层，色声香味触法；内6门，眼耳鼻舌身意。哦，这相对啊呢，眼耳鼻舌身意，哦，眼见为色，耳听为声，鼻闻为香，舌尝为味，身触就叫触界了。哦，那意呢？意有思想起念头，就是法。啊，这是不是相通？有这内6门会应对到外6层嘛？外口的代志，你互你拄着，你自然这项就应对。12忍呢，安对入去，啥物安耳仔入去？外口看到的形象，啊，目睭入去，空气安鼻仔入去，香味嘛安鼻仔入去，对无？食物件咸正，哦，火太辣，安嘴入去，舌头嘛。对无？啊，人甲你念的，你会听；甲你拍，你会听；身躯会听，有感应，那个触觉嘛。哦对。啊后壁意，你想要安怎？你发起心动念，发意念出去，这是意嘛？眼耳鼻舌身意嘛？发方法出去，想方法要进行，法啊，拢对啊。叫12忍，这18届做好应对啊，人38啊，应该是。3、6、18嘛，哦，对不对？自信能含万法，名含藏识。来自性哦，会当生慢，慢慢款啦，慢，郁啊，拢安尼生出安性生出。哦，名含藏识。所谓的藏，看。隐藏，无现，伊无现出来啊！爱克你的般若智慧意甲顿悟、领悟、彻悟，啊，你就知哦，原来这是什么名？爱克你的般若智慧大智慧啊！伊个顿悟、参悟，哦。安尼你就知伊内底这是什么名？若即思量，即是转世。你马上思考尔，你想尔，伊就教入去。教入呀，教入对。眼耳鼻舌身意的意，色声香味触法的法，做伙着连贯的，刹那间已经造出来。若起思量，即是转世，马上有人。反应，你脑筋马上要反应变跳，哦，即是转世啊！生6世，出6门，见6层，如是意思发展。这3项360多18个，出6门啊，见6尘啊，生6识啊，这3项拢是按咱的眼耳鼻舌身意。拄啊，较早有讲，咱的身躯是敢若一个声门嘛。哦，按内底看出来嘛，主人按内底看出来嘛。哦，看了目睭就看出来啊。耳啊有虫啊嘛，虫啊就会吹，有啥会入来听着嘛。空气嘛，门啊，闻着嘛，皮嘛。哦，意思咧，这18届拢是按咱的身躯。那随时这有印嘛，伫咱的身躯，18届嘛，伫咱的身躯，咱咧应。啊，要分出来复走。啊，你也知影，这就是。而咱咧训练中间，咱无安尼，无遮物件佫袂使，无遮物件互咱训练，你就无法度训练。啊，你训练，无歹哪有这水？无歹哪有这水啦？啊，这就做歹，啊，你讲的做歹，啊，用有水的，用比较，对不对？所以爱了解伊这18届，本来就拢有啊，哦。皆从自信起用，拢安成起来。不管你倒听啊，倒一届拢是安成起来啦。自信若邪，起18邪。心，你的自信邪，心起邪念，你发出来拢是邪。你自信起心动念正，伊起个，
拢是正。取18正，若恶用，即众生用；善用，即佛用。安尼有简单无？你做歹代志，你众生做的嘛，善嘛是善做的啊。善有包含好人歹人啊，有包含善的甲恶的啊，伊拢会当做啊。所以你若是做歹，你就是众生做的嘛。你做善的，你不做的，佛用。用有何等？有自信。怎么用呢？真空妙用。真空妙用嘛，也可以称为真空妙有了。真空者，真无啦，意思相关。真无者，自信。主席啊，人的本性啊，因从你杀袂着，你看袂着，你查甲袂着本性。真空妙用，真空就是啥？就是人的自性，就是人的本性。真空，起妙用，变成有。其实妙用的，我就要拍琴啊。哦，自然你就迄成熟的，学习起心动念，你就开始咧拍，开始咧拍。我咧要用车，要整理车、修理车。成起个心动念，你就去修理车，换咧配，一直做一直做。本来无啊，结果你心起动念，哦，怎起？成因起。心动了啊！这车你赔爱换，你就去找你赔哦，迄一条偌济哦，2500、2800啊，3000个，你去看，你啥物牌子你就去比较啊，你去看。什么妙用？它在哪边？在有的世间法，如来内世间，再讲，所以无中生有。就安尼来，无中生有啊！用真空妙用就是讲你真空，结果无来对我就生，袂动。所以万人拢是按无开始生出。用由何等啊？由自信有安自性来的。哦。来过念。对法外境，无情无对，天与地对，智与月对，明与暗对，阴与阳对。好，到这样，此事无对嘛，无情无对，无情的啦。这无咧甲你，哦，这无咧甲你讲情啦，以讲无情来讲啦，天甲地啦。咱就天地，咱这个徛伫土骹看咧天，拢知影嘛。讲天你用地对啦，讲地你用天对啦。日月是日食，对无？讲天你用月对，讲月你用日，相对论就对啦。明与暗，这种相对论。阴与阳，阴气甲阳气，人啊爱讲好你阴气才重，你啊讲你身躯唔拢无阳气。拢用的呢啦，比如讲，你身躯阴气才重，你甲问讲，你规身躯拢用的呢？人负阴而抱阳啊，本身就是阴的。你抱这个大灵魂就阴的啊，你按阴间来啊，出事啊，灵魂尔嘛。所以负阴而抱阳，受阳光、空气、水而成长、生长。而存在，对不对？这阴阳啊，水与火对，聚会嘛无情，对不对？大水来无讲你好人，我莫甲你啉，对无？大火来无讲好人，这忙甲烧，照烧。大道无情，就咧讲这啦，所以讲无情无对，你讲这无情。此事无对，过来有一点。
哦，会相对论，两方对立，哦，人讲这边，你来讲那边，人讲迄边，你来讲这边，哎，后尾，现在无。华语语，你讲话出来是方法，你用什么方法？哦，啊，你方法语言有唔对，方法就唔对。华语语对，有语无对，无中生有，有中归无，有色无色，有相无相，有肉无肉，哎，这种真简单嘛。色即是空嘛，空即是色嘛，色与空对嘛。哦，动与静对，哦，一动一静。无动无静，清与浊对，缓与盛对，生与熟对，老与少对，大与小对，只是说对。哦，生与熟，啊，就有出家甲无出家嘛。哦，大的含小的嘛，老的甲少年的嘛，啊，轻的甲落的嘛，重的甲轻的嘛，凡人甲圣人嘛，这种相对论啊，啊，有简单无？比如讲，头前、后壁，啊倒边、正边，啊顶头、下骹，哦对不对？啊这毋拢相对。来个量。自性其用19对，长与短对，斜与正对，诗与会对，语与智对，乱与定对，词与独对，介与非对。直与虚对，实与虚对，闲与平对，烦恼与菩提对，常与无常对，非与害对，喜与嗔对，舍与坚对，进与退对，生与灭对，法身与色身对，化身与报身对，此是19对也。这全部拢相对论。这全部拢相对论啦，对吧？侬看得出来嘛？伊咧讲的理内底，你拢看得出来，全部都是相对论。而佛说不二门呢？佛说不二门呢，无二之性才是实性。这全部拢二，敢是？全部啊，36，哎呀，全部拢相对。这你家看应该知吧？过来念咩？师言：此36对法，若结用，即道贯一切经法，出入即离两边，自性共用，共人语言，共人言语。外于相离相，内于空离空。若全着相，即长邪见；若全直空，即长无明。直空大家了。36对伊讲啊，那会晓用啊，若解用啊，吼，即道贯一切经法。你着我都了解所有的经典方法，你就好应对啊。歹势哦，咱毋是因遮哦。伊是对迄10个上师讲的哦，落在迄喙毛蚵遐上师，迄是相当的根基哦。我咧讲你知，来，人迄是相当累世根基，啊，咱知影就好，茫做计较，好不好？好。人讲今日讲我来教你个学哦，你知就好，你毋免出人讲，会记哩。教是教你，啊就叫你教，好不好？好。出入即离两边。什么叫离两边？无出无入啊！用出入即离两边，顶上无出无入。我倒用安对吧？哦，啊无出无入，本来就无两边啊，自然就无两边。自性动用，供人言语，外于相离相。你咧讲讲的刚刚，你袂甲。这个人的相，你袂甲吸了是过，哦，袂甲大人内于空离空，内底你知真成虚空，你
你望讲啊，我一定空，我一定空，你甲记咧空，啊，你就不得了。哦，所以无忌空。哦，若全周相，即长邪见；若全直空，即长无明。哦，用起法啦。直空之人有谤经直言，直空之人有谤经直言，不用文字。注意哦，这样用词为注着哦。直空就是执着之人，有谤经，也该讲啊，不用文字。哦，咱放学讲的哦，咱说比直空有，小心呐、啊，小心呐啊！前几堂都有讲着哦，甲问题无关呢，但是你旁练这句哦，直空之人，你也就按直空落去哦。你唔捌，你爱共请教，咱唔捌，咱来请教研究。唔通讲我家己直空就伫遐吼，高谈阔论讲啊无入面本来就无问题啊，那都这个你嘛是唔捌啦。哦，有谤佛经直言，不用文字。句语不用文字，人意不合语言，直识语言便是文字之相。你咧讲已经对，你咧讲的语言记面出来就对啦。啊，语言能力就是文字之相嘛。佛说不可说，没有办法用语言文字去描述它、比拟它真实的境界，只能用悟的。才是真境，叫我都气入真境，啊，用编的、用讲的，文理也都无法度。哦，这个要小心哦。又云直道不立文字，即使不立两字，亦是文字。你咧讲的地方已经写出来啊，已经写出来哦。写能力文字相，啊，可以写能力文字相，伊讲立文字相，造出来。你已经对吧？先去发出来。见人所说，便即谤他言所文字，汝等须知，自迷有可，又毁谤佛经，不可谤经，罪孽无数。大家注意哦！你看到人就甲讲，无讲问题啦，无讲乜语言啦，你无悟入去，你凭啥讲安尼？你无悟入去，你讲安尼，你已经谤佛经啦，找到人哦。所以我爱讲落成，老师讲。是。所以真重哦。感谢老师。讲啥嘞？好，赶紧出去传呢。食咱呢，找真重。是。你知？你悟着，你安尼来；你无悟着，你看着人家讲这个话，甲问题无关系啦。哦，甲语言无关系啦。你有悟着无？无咧。你已经谤佛经。所以白先生，哦，很小心，这你要足小心，因为你出嚟抓嘛，你咧抓都唔知你咧抓嘛，速度真紧，一直去，但已经放过去，所以真重要。这一点必须要特别跟你们提醒。今日你悟着，你佫无共哦，你开悟才来讲，佫无共哦，哦，你无悟着，对面去人讲，不管文字啦。跟语言无关啦，安怎无关啦？这是你袂用咧讲的，能稍微两分。若着相1万，而做法纠正，或广立道场，说有无之过患，如是之人，累劫不可见性。有严重无啦？食啦无啦？累劫拢无度开。着相1万，而做法纠正。做法纠正是啥意思？做一切。做完了，做3个万。不是本心呐。学法无力量，
讲啥意思？你无名声见识，耳环拢无。你做法求真，做法可以求真啊，做法可以求得到真吗？你做的一定得法。佛是无为咩？无呢。你做，想要做，身体念头想要做，如何求得到真？是无可能的代志嘛。哦，所以讲累劫不得见性。若听依法修习，又莫百思不思，而于道性自爱。你按照个一念嘛，但听依法修行，那个一念嘛。但听依法修行，又莫百物不思，而于道性之爱。若听说不修，令人反生邪念。但依法修行，如住相法师，如肯作物，依此说，依此用，依此行，依此作，即故事本宗。若有人问主义，问有将无对，问无将有对，问凡以胜对，问胜以凡对，两道相因，生中道义。到这，这头仔看有啦吼。若听的，你修行，你百物不思，哦，结果你已经读了，你里面无记空来的，啊，已经自爱了，懂没有？啊，我什么也看过，拢免做啊，饭也免食啦，什么代志都唔免啦，你已经进入无记空了，会变成道性自爱，叫动摇，叫道性的，给你障碍去啊。若听不修，令人反生邪念。我听伊就无要修，伊会颠倒个上完其他的念头去，无正确的念头。但依法修行，无住像法师，汝等若悟，依此说，依此用，依此行，依此做，即不思本宗。你若叫安尼来做，叫安尼来行，叫安尼来用，叫安尼来解说，哦，你就袂离开禅宗。哦，一顿无法。若有人问如意，这拄仔有讲啊吼，问有将无对，问无将有对，问还以胜对，问胜以还对，两道相应，生中道义。不二门嘛，你论到安尼，你也知主人中得道什么？中得啦，中庸之道。不是两边嘛，也不在中间嘛，但勉强称为中庸嘛。为什么中庸？中在哪边？庸在哪边？中你讲你家，我讲你家啦，啊，伊讲你家，你讲你家，你讲你家，他没有一个标准，无啦，所以称之为中。中庸是一个空间。哦。你讲伊水，伊讲无，迄个较水，迄个讲迄个较水，到底是啥物人较水？无一个标准，他没一个标准。要心上的水就水，心上的歹就歹，心上的好就好，心上的啥伊变啥？心上，所以它的中啊，很抽象。庸呢，平平实实，平平缓缓，平缓啊，平实啊，实实在在。庸啊，人讲庸庸碌碌，我著逐工食饱，我著做，所以我搁休困了，搁食饭，食饭了搁做。庸啊，平平庸庸，称为中庸，真实在。所以我修行人常来讲，平缓，平缓就是日常生活就是过着平平缓缓，但伊咧冷哦，用大智慧去个
平庸，哦，它不虚夸，不虚夸，不浮华，不是阿华华，不浮华，它实实在在，所以这叫务实为本。为什么呢？本根啊，大道的本根，做代志、处理代志，实在、确实，你激进于道，激进于道是吧？本根啊，大道的本根啊，务实，人爱实在，免五爱五是敬。要了解，要见证，爱看实效。啊，做人爱实在，就这样。啊，你有信无？我怎样信？不虚华，不浮华，务实为本，实实在在。这最重要哦，就叫庸啊，中庸的庸，平平庸庸。务实为本，公安对比啊。哦，声中造诣，二道相应声中造诣，二道的是啥？两边嘛，相应嘛，互为因果嘛，互为因缘嘛。对吧？两个抢来抢去嘛，这边讲，那边咧等，那边讲，这边咧等，互相对立嘛。如一问一对，来个念的。如一问一对，余问一一此作，即不失礼也。设有人问，何名为案？答云：明是因，案是缘。明没则案，以明显案。案显明，来去相依，城中道义。余问悉皆如此。汝等于后传法，依此转向教授，不失宗旨。我问你，即摆你徛外口看有无天顶咯？啊，就暗时暗暝暝咧。你即摆有看一只大粒的月亮？你会讲哦，月亮真，今仔月亮真圆无？50个个月亮真圆，有无？你一定看到光的所在嘛？对哦。但你看迄粒光的时候，你袂记你边仔是暗，因为你心里看迄粒是光，看你遐月亮，你已经袂记遐边仔是暗的哦，敢是？啊，无遐暗暝了有一光啦，敢是？因为是暗时，迄粒特别光佮圆佮大粒，你才会哇，今仔月亮遮水。敢是？你的注目点伫遐哦，但你袂记边仔是暗，你看咧光咧哦，伊遮水，今仔遮遮水。啊，现在遮水，因为边仔暗的嘛，才会显示它是亮的、圆的嘛。第二是以暗显明嘛，啊，譬如讲叫乌云，啊，就要落雨天，啊乌云，是不是看起来无看月亮？同款是暗的，啊，毋是，迄个像是暗，但你知影是暗的哦。但是啊，云开，你看迄个时候，你的注目点是迄粒，哦，今仔日遮圆遮水，注目点是迄粒，你袂记暗。事实是以暗显迄个明啊，两方对立。啊无，以前咧，这老板哦，啊，就要来阮啊钓鱼啊，哦，帮我提要钓鱼，阮啊钓鱼对毋对？对。啊，你其实咪看哦，啊，规个阮啊水遐，啊满拢水嘛，无看到鱼嘛，敢是？是。伊就无看到鱼啊嘛，鱼啊伫水底嘛。
哇，即尾只大尾，吼，即尾过了10公分，你的注目定伫迄尾，你袂记边仔水啊？听，我毋听你讲，意思是甲拄仔迄，你的注目定是伫迄尾鱼，但你袂记遮水，嘛袂记遮网啊。你迄个心肝想，哦，即尾只大尾我要甲掠，你袂记你看着，原底看着一箱水，哇，迄叫做看着鱼就袂记你水了。就是甲拄仔迄个，快点，看着啊，伊迄尾走出来，你掠着啊嘛，你袂记掠水，你注目点你去尾，你意思？一个得鱼忘牵啦，本来摕网啊，要来掠，结果掠着，你袂记咧网啊，你注目点迄尾，哦，即尾我头尾看头，边啊？你拄仔咧讲这两项代志，你也甲了解，非明亦非暗。你真多啦，你真多啦，你讲明嘛是两边啦，暗嘛是两边啦，对不对？无即个暗，就是拢明个嘛。世间就无暗，拢明个啊，对无？啊，无即个明，世间拢暗个啊。啊，因为有暗，才有明嘛，对不对？啊，有即个明，暗才暗嘛。无比赛要讲伊明，这都两边，对不对？倒来对，非要倒出来。非明非暗，非明亦非暗。你不要执着在明，不要执着在暗。你不执着两边，就是不执着善，不是善，不是恶。赶快点，两边嘛，对吧？不失正，不失邪。无伫两边啊嘛，啊，谁会来讲自由飞？啊，就无安尼嘛，无安尼，连这个嘛无，连飞嘛无啦。爱看我都进入去领悟真实的要义啊，对不对？如果你一直执着这边，执着这边，执着这边，哇，我来讲你调的。调的啊！你像有诶调，就是讲这就是刀啦，这就是真刀啦。啊，就是话咧，世间无歹人我就好啦。无遐个就去，刚刚咧讲诶遐歹人，明仔显示出来你是好啦。这是相对的，大家有问题无？来，搁念291。师于太极元年壬子延和7月，命门人往新州伯恩寺建塔，乃整令处功。次年夏末落成。7月1日，即图中曰：吾至8月，欲离世间，汝等有疑，早须相问，为汝破疑，令汝离境。吾若去后，无人教汝。法海等人悉皆地气，唯有神会神情不动，亦无地气。好，即摆来讲哦，伊8月就要死啊啦，要离开世间啦。哦，有说话讲哦，啊，大家讲啊，讲伊8月就要死啊。哦，啊，
要入去世间，你若有啥物问题，讲去问啦，哦，伊当我甲伊解说啦。结果吼，伊的地主听着大家流目屎流到吼个，唯有神会神情不动，亦无涕泣，敢若神会无叮当啊，无动于衷。而且神会入啊，所有的地主伫遐吼甲悲伤嘛，伊个老师要无去啊，要死啊，要过身啊。结果所有的都好啊，敢若神会泰山崩于前，面不改色啊，没有哀乐可言，神主不动。一张以上，那不是真的生死，非生非死，不生不灭。伊了解。百岁都就袂歹，有一天神会歹死呢？啊，神会是啥物来吼？毋是讲六祖会死，神会后壁就伊嘛对死啊，时间到就死啊嘛。了解，了解就免悲伤啊嘛，免不足啊嘛，不足啥？迄正常的自然过程嘛，对不对？每一项会拄着。来过来。诗云：“神会小知，却得善不善得，唯欲不动，哀乐不生，愚者不得。数年山中静修得道，古今非戏，谓忧啊谁？若忧无不知去处，无自知去处。吾若不知去处，终不欲报于汝。汝等非气，盖为不知无去处。若知无去处，即不可非气。法性本无生灭去来。汝等静坐，吾与汝说一计，名曰真假共进计。”好，即摆伊就学了神会啊，得善不善得。伊了解吼，非善非不善。哦，神会迄个少年啊，迄个囡仔，伊了解啊，哦，他了解非善非不善，唯欲不动，哀乐不生啊。破坏你的名义啊，你内心你就无出门啦，啊！譬如讲哦，人甲你老爸的骂吼，硬骂骂安那，你也无感觉，心袂启动啊，袂反应，袂起笑啊，还了解无？唯欲不动，破坏你的啊！譬如我这毋是老爸的错啊，你骂老爸的，骂你咁骂，哦，啊，结果老爸安那骂我无感觉。唯欲不动，哀乐不生，伊袂心内袂艰苦，听了艰苦，伊袂，啊嘛无快乐，啊嘛无悲哀，就唯欲不动，哀乐不生。这两个字咱平时拢在用着，哦，或者咱我也拄着嘛，哦，啊咱会当运用咱的身躯，为破坏咱的名义，咱嘛笑笑啊。人家讲后壁的歹听话，咱嘛笑笑啊。啊，伊来讲，互伊讲啊。咱也无差啊，有差啊，没有哀乐可生啊！啊，你有哀乐可生，你就对啊，你对着不准恶杂听袂落，啊，忠言逆耳，唔知尽力良言，对无？将桂林当作小林，要甲舞落去，啊，就失错啦，错了啦，错用意了，好不好？愚者不得，数年山中进修得道，有人骂遐啊！恁遐大家好啊，恁到底是咧好啥？你山内修遐尼久的，到底是修啥？你修啥物物件？修完对去啦，白教的啦，啊，咱学完对去，伊就来骂遐哦。如今百姓为忧而谁啊？你为啥物人咧好啦？咧好啥？啊，若忧无不知去处。无自知去处，你若烦恼讲我毋知我买对哦，伊讲我家知影，买对我家知，死啊买对我家知啦。哦，吾若不知去处，终不欲报于汝。我若毋知我当时要去什么所在，嘛袂去甲你讲当时要死啊。
伊用血主性通，伊主性的通，伊知伊肉才变到当时，他提前预告一个预知，哦，了解，无自知去处，吾若不知去处，终不欲报于汝。汝等背弃，盖为不知无去处。恁离啊，大离啊好，结果就是唔知我要去对，哦，入错要去对。若知无去处，即不合悲戚。你也知我要去对，反正伊要使用电动世界，你离啊好，你个拍切水啊，是来你啊，敢是？人做佛啊，要电动世界啊，你离啊好，对不对？法性本无生灭来去，这应该拢知啦。我有常安尼讲啦，无来无去，不生不灭。哦，迄就是性，佛法内底真性。汝等静坐，吾与汝说一偈，名曰真假动静气。汝等诵取此偈，与吾异同。恁叫咱咧念啦，跟我意思共款啦。依此修行，不失宗旨，众生作礼，请示作意。大家有问题吗？来，后边念294。即曰：一切无有真，故以见于真。若见于真者，是见尽非真。若能自有真，离假即心真。自心不离假，无真何处真？有情即解动，无情即不动。若修不动行，同无情不动。若密真不动，动上有不动，不动是不动，无情无佛种。能善分别相，第一义不动。但作如此见，即是真如用。报诸学道人，努力须用意，莫于大乘门，却执生死志。若言下相应，即共论佛义；若实不相应，合掌并欢喜。此中本无争，争即失道义。执逆真法门，自信入生死。这篇上简单，你若摸着，足简单；你若摸着，你若无摸着，必定天较烦难。但你若摸着，这篇是够简单。一切无有真，不以见以真。世间一切你看到，你茫当作你看到是真的啦。你千万当作你看到是真的哦。啊！一切无有真，不以见真。不以见真就是讲，你茫以为你看到就是真的啦。哦，这就是伊讲哦，下头你咧讲假啦。啊，假你也解说啊，或者这深你要来解说，咱就听会落。不以见于真，你茫当作这就是真的啦。啊，若见于真者，是见尽非真啊！你若当作再看到是真的啊，你是见尽非真，都是假的。见尽非真就是讲，你看到一切拢是假啊！你看到拢假啊！你若以为你看到这就是真，结果你已经袂离个内底了，是见尽非真。看到世间一切假，你认为是真，你就见尽非真。若能自有真，离假心即真。若能自有真啊，啥物叫要家己？你要家己安怎悟，有法度进真进，要进入开悟真进是假。离假心即真，就是你看会到一切拢假了了，莫雕像，嘛搁雕了呀！不要再着相了啦！离假，离开一切世上看得到一切，天地人事一切，
你看到一切，你的心就会怎啊？你的心，我就看到你真正的面目，这原来的面目，原来本真。所以我常你讲啊，人啊，看到讲假，真正是，迄假到互你当作是真的啦。哦，自心不离假，无真何处真啊？你心就无要理解，你就要调来讲一切相内底，一切世间事内底，一切世间人内底，一切世上代志内底，安尼，自心不离假。你就要甲调的嘛，无真何处真啊？你要着找真啊？你是要去找啦，要往倒位去找？你就根本就无当找嘛，家己卡命啊！敢若拍麻将有无？拍麻将我就听39说你，结果变看我全部甲按卡面。卡面要跳，搁那半嘛活袂到，敢是？伊甲卡，咱伊拍牌，这你就要拍牌，哦，然后叫卡面，你这是家己卡的啦，你不理解家己卡的，看不掉的，你要着找真啦，到哪边去找啦？有情即械动。无情即不动，有情的，伊了解，迄个动与不动，进入动与不动的境界，无情即不动，无情的，伊学这个插头牧师，若修不动情，同无情不动，伊来学迄个不动明王，这个袂叮当。你学着假的不动明王，你毋是真的不动明王，安尼有差无？哦，跟牧师同款嘛。若密真不动，动上有不动。我平时咧甲你讲，咧洗碗手咧叮当，咧洗衫咧扫路骹咧佚倒啊，手咧动，骹咧动咧运作，屈来屈去，做来做去，内心无动啦。外口咧动，内心。是动上有不动，这就你讲听，骹手拢要叮当，咱活人也袂当叮当，心情动上有动，就直接讲这代志。平时咧甲你讲听，不动是不动，无情无所种。你若拢袂叮当，你个形同木石啊。无情的物件，你嘛毋是火种。如果你猜咧袂叮当，学做袂叮当，伊无了解内底真正含义、真正内容、真实的功夫，那安尼的话，你学不动形，学不动明王，结果你是假的不动明王，毋是真的不动明，就差别哩啊，好不好？人善分别相，第一不动。第一是什么意？第一不动是什么意？人善分别相。善什么分别相？世间甲出世的境界，境界是上啦。究竟，你了解了究竟，你有法度分辨，这个时间，这个境界是出世，这个时间，这个境界是世间。你有马上我就分辨，判断得出来，人善分别相。第一不动，哪一不动呢？第一是什么？对不对？第一是什么？第一是什么？他们多像。你讲遐久啊，按怎讲诶？第一人性啊，本无动摇嘛。
不生不灭，本无动摇，本自具足。伊无咧讲，地狱不动，就是你讲，规里面的境界。本无动摇，就是无来无去嘛。啊，你讲啦，讲成的境界嘛，开悟的境界嘛，所以讲地狱不动，啊，有简单无？所以我这边做简单，你五里大地狱个五里，哦，你望啊，甲我做复杂无？但作如此见，即是真如用。啊，你著是性内底嘛，如如之境，即是就近嘛。啊，为什么就近？真如之用，真如的妙用嘛，真空的妙用嘛，真空妙有嘛，对不对？你处在那个境界里，出世了，你胖啊嘛？抱诸学道人，努力须用意，大家合格的人哦，努力。哦，较拍拼哦。莫以大成本，却执生死志。什么叫生死志？你脑筋内底想讲啊，这个死啊，这个会生啊，哎，烦恼这个，烦恼迄个，烦恼这啥，烦恼这啥，执着啊！你伫大成门下，你执着于生死志啊，不然甲你讲不生不死，不生不灭，偏偏你著要生要死，要生要灭。执着于迄个世间这个境界，世俗这个境界，世俗人，啊！你讲我什么人？我世俗人啊，唔对吗？我会食饭，哦，这样会开讲啊，会切切念啊，有对无共吗？共款拢是人嘛，世俗我嘛应对啊。啊，才袂使应对，啊，咱过来世俗人也袂使应对，我用的嘛，我无叫你袂使应对嘛。莫于大成本，却执生死志。若言下相应，什么叫相应？听会落啦，产生共鸣啦。听落去了会产生共鸣。哎呀，你讲的哦。我听下落啊，我也唔知哦，互相来研究一下，互相论议嘛。哦，若言下相应，即共论佛理，互相来研究来论一下嘛。吼，啊，我也唔捌我当该请教啊，你使甲我教啊，我当成长啊，啊，敢唔好咧？啊，你甲我教，啊，你不要吝啬，就教我，啊，让我有机会。哦，若实不相应。合掌定欢喜，后来就啊，你甲教我较慢，啊，互伊欢喜，我把你甲教我较慢，开始，啊，我做是，互你欢喜，安尼就好啊。你讲我有讲嘛，吼，始终本无真，真即失道义，执逆真法门，自信入生死。伊这法门哦，这法门哦，禅宗顿悟法门。本来毋是个烧钱，毋免伫遐烧钱烧精啦，毋免啦。哦，啊你遐精，啊你失去道义啊啦。因为本来就刚刚你人遐精，哦对不对？执逆真法门，你硬要讲我这排啊对，你这排啊对，你排啊对，你阿文拢恁对，我毋对，安尼就好。拢恁对，啊我就毋对，啊我都来参悟，安尼就好啊。哦，我咧你袂掉起来对，哦，执逆真法门，自信入生死，你就已经世间人啦，无自信可言啊啦，因为你袂记得你已经入世俗，伫世间内底你加分啊，你艰苦啊，你拼啊，可怜啊。自信入生死，为什么自信入生死？入生死有生有死。哦，世间话来对，不是不生不灭，这是两边啦。啊，你要调一平，啊，我多，有问题无？
大家。所以这篇吼，拄啊迄大魔古诗内底啊，嘿，迄头迄回书家论咧，爱搭曲头，我拢写伫遮。你有看到没？我看你有要国头？你有要国头？哦，互你考好。如果我甲你考，你会甲我加笑，袂啦，你会甲我翻头。我袂记笑。啊，你也袂加笑，我叫逐个甲你考。